狗狗舌头变粉红，只因调皮干了坏事。Facebook， 一对只有4个月大的狗宝宝，因为总是惹是生非，在当地已经家喻户晓。这一次，他们试图捣毁了主人的生日趴装饰，却被发现舌头都变成了粉红色。他们干了谁妖坏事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调皮的狗宝宝。挪威犬 Rottweiler 宝宝阿波罗 Apollo 和安吉尔 Angel 生活在巴西，尽管只有4个月，但他们调皮捣蛋的劣迹早已经在当地声名远扬。他们互相帮助，让对方干坏事。主人阿曼达刚刚满4个月，阿波罗和安吉尔竟然学会了一只跳在另一只的身上，扭开房门，跑到房间里去胡作非为。自从2只狗狗学会了开门，阿曼达为了防止它们跑进房间，不得不锁好房间的门，以防止它们进入。没想到这一天发生的事情让阿曼达哭笑不得。主人看守狗狗人捣蛋。阿曼达的姐姐正在筹备一个隆重的生日聚会，她制作了几个漂亮的纸质粉红色大花，用来做一种夏威夷风格的装饰。当一切都准备的差不多后，阿曼达的姐姐把这些漂亮的花朵悬挂放置，等待着生日趴那天的到来。这个星期，阿曼达在家休息，一直没有外出。原以为在他的看护之下，2只狗狗不会搞出食妖乱子，没想到他突然听到一些异样的噪音。冲出房间，阿曼达看到2只狗狗正在院子里玩耍，撕咬一个粉红色的物品。快步走到跟前，阿曼达看到它们撕咬的正是姐姐精心准备的生日趴装饰。这真是一个最大的麻烦，阿曼达说，我请我的朋友追上他们，看看他们嘴里正在吃着食妖。狗狗露出粉红舌头。2只狗狗根本不知道自己闯了一个大祸，而是非常开心的扑向阿曼达。当2只狗狗张开嘴巴，开心的喘着大气时，它们的罪证马上露在阿曼达和他的朋友的眼前。阿波罗和安吉尔的脸上都很干净，眼神很清澈，但他们的舌头完全变成了粉红色，而且在开心的毫不在乎的摇头晃脑。对阿曼达来说，这好比2个宝宝闯了祸，但食妖都不知道，让他哭笑不得，也没法责罚他们。他们一点儿都没有后悔的意思。阿曼达说，他们伸出自己的舌头，还想继续玩耍。阿曼达说，2只狗狗似乎很骄傲，自己干了一件大事，互相炫耀舌头，开心得不得了。这也真的很可爱啊！阿曼达觉得它们很有趣，所以拍了一组照片分享在脸书上与大众分享。狗狗或主人原谅。阿曼达担心色素对2只狗宝宝有影响，在用大量清水清洗了2只狗狗的舌头、口腔之后，还是给兽医打电话，请兽医帮忙确认狗狗的健康情况。没想到阿曼达的姐姐得知狗狗把自己精心制作的漂亮花朵弄烂了，而且舌头被染成了粉红色，开心的哈哈大笑。没有人因此生气，阿曼达说他们的快乐真的是无价的。所以尽管狗狗总是调皮捣蛋，但阿曼达并没有任何怪罪他们或者送走他们的意图，而是我们已经等待他们下一次恶作剧。我们知道我们会遇到食妖，阿曼达说，我们都因此很开心。